频波形还是有点大，是它的低频到1600K，尝试用手在耳边呼一下，挥手这个动作已经结束了，我才听到这个声音。怎么样子让我们的音频建立反差？这是一个旅拍的视频，先把我的音效进行分区，就比如这一个黄色，这是我的同期声，这一行是我的环境声。比如我想突出雾型，那么 frequency analyze 给它分析一下。我们可以看出，基本上是集中在低频，直接到聚源器这边 B 有个低切，我们直接输入到200，降低它同期声200赫兹以下的音频的音量，复制它的效果，粘贴到所有的片段。其他的音频，它在低音这一块，它的音量是很小，从而去突出我雾系的音效。觉得反差还不够的话，设定成200，然后再把它拉上去，强化雾系这一块低频。很明显，这一块音频我是有了重点，比如，我想突出的是它的，森林里面那种感觉。现在要做的就是让其他的音频没有突出频段的音量，白噪音400以下的音频比较高，那么我就去降低。很明显，主要的频段的音量就很统一了，粘贴到其他这几个雾系差不多也是400以下的低频，声音比较大，复制过来。BGM 它的音频最主要是集中在哪一块？用 frequency analyze 给它分析一下。我们听一下，800以下的音量会高一点，稍微给它调低一点点就行了。聚源器这边就输入800，给它稍微拉低一点点就行了。反差的目的也就是为了突出主角嘛，我们再给它添一个过渡，它这里刚好有个敲钟嘛，可以让它敲钟的声音延续一下。这样过渡就很舒服了。口播也是需要去建立反差，人声的音量提升，然后把 BGM 的声音降下去，出来就突出人声嘛。我之前也都是这样操作的，从音量上作为一个反差就 OK 了。我先分析一下我人声的音频是在哪一块，差不多是在200到800，那我就可以给它选600。给它提升一下它这一块的音量，控制一下它的 Q 值，让它200到800之间稍微有一点幅度。OK， 我再听一下 BGM， 它是差不多是800以下 ，BGM 它是作为一个配角，在 BR 轨道直接输入800，降低稍微多一点，频波形还是有点大，有点起伏，有点太大。是它的低频到1600K， 就低频都其实很明显能够去听出区别，我的人声更加的突出，更加强调了。我们现在找音频最大的痛点，如何建立一个庞大的素材库，还有一点精准的去找到匹配我们影像氛围感的音频。来分享一个网站，就是曲多多，各种各样的 BGM 可以让我们去挑选，通过这些关键词很精准的去找到音频 AI 相似音乐。我特别喜欢这个工具，我需要的 BGM 风格都是类似的，把它拖到这里面来，选择它的区域，再点击忽略人声，这样它的识别会更加精准一点，同时可以识别出很多，通过这个，然后在这里面去输入我的一个 ID 原感硬化，免费的去试用1个月，同一个音效它怎么去建立反差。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太单调了，第一个片段稍微变数长一点，这个变数很短，那么这个雾洗的速度肯定是要更快的，也给它来个变数稍微快一点点，170左右。这个我们可以给它速度稍微调得更快，有个200多。中间还有一个，它敲钟的这个速度应该是更快的，300、300多、320，速度上面是有一个反差。那么还会有一个问题，音效应该放在哪个位置？最高峰我应该是放在变数的中间，还是放在变数的结尾？尝试用手在耳边呼一下，挥手这个动作已经结束了，我才听到这个声音。我这个音频最高峰，我给它在动作结束后一帧。就非常的流畅。frequency analyze 我们给它分析一下，看一下它的这个音效，它的音频最主要集中在哪个区域？1000以下的中低频，它是以低频为主，给它做一个 EQ 的反差。像这个，因为它是在一个高空中，不希望它的音频特别的突出，我在这200以下降低一点点。这个我觉得它的声音应该会更加快一点，200的位置，然后给它加升高。这个我就不变它，给它来一个那种弱强的对比。我们还可以通过 reverb 给它建立混响，默认的大教堂输出差不多在30左右，然后距离这些可以拉满。这个片段也是在空中，复制它这个 reverb， 控制一下它干湿度，它就稍微弱一点。中间这个我就不需要均衡器了。我们还可以在音量上，比如这个挥锤的这一个，我可以给它稍微音量大一点，速度慢一点的，我给它声音就稍微少一点。这个稍微我觉得还可以稍微小一点。嗡嗡嗡，有这种节奏了。
有时候我就在思考，为什么那些电影能够去把观众的注意力全部带入到电影的氛围里面去，他们在音频上面花的心思非常多，这些功夫都是我们表面上看不到的。我的影片如果能给大家带来一点点帮助的话，我也会非常开心。你们对我的支持也能帮助我更好的、更加有动力的去制作更优质的影片。